5亿的金额是怎么来的？它对于台铁的意义哦，那是怎么样的意义？它是一个赔偿性的吗？或者是说它促进它改革的动力呢？当然，家属所提的希望是类似惩罚性，不以这个赔这种惩罚性这个名词，是以这个特别慰助金，然后他也是为了协助台铁安全改革的一笔预算，事故家属协助台铁安全改革的特别金。那这笔特别金主要是除了这个弥补这个我们所造成的伤害以外，他也期待我们家属一起大家为台铁安全改革来尽一份心力。那目前这个部分大概初步就确定。那1.5亿的金额是怎么来的？它对于台铁的意义哦，那是怎么样的意义？它是一个赔偿性的吗？或者是说它促进它改革的动力呢？当然，家属所提的希望是类似惩罚性。那我是有跟他们讲，最重要是对未来比较重要，所以我有跟他们讨论，大家觉得是应该是比较积极性的对未来台铁安全改革，大家在不管是在我们政府之外的，他们也可以尽一些心力。那我们最后就是用这种方式，不以这个赔这种惩罚性这个名词，是以这个特别慰助金，然后他也是为了协助台铁安全改革的一笔预算。是，那1.5亿是家属要求的吗？这个数字？的确，过程中有提出类似这样的一个金额啊。然后也经过很多的讨论，然后我们的同仁也做很多的评估哈。那因为这个一周年要到了，那我们想说，如果这笔经费也可以对于台铁的下一步做一些这个警惕，然后也大家可以一起努力哈。所以我们就在把它做一个确定，也希望说在一周年对于罹难者这边有一个。这个外界质疑改革的方向看这个速度太慢了，那这样好73%还没有完成改革的部分呢，以后那会怎么样来做？台铁的安全改革是一个一直在进行啊，从太鲁阁或是甚至在普威马发生以后就一直在做嘛。那现在整个就是说在安全改革经过我们的讨论就是如果它的组织没办法变动的话，因为组织这个没有僵化，还有包括这个一些同仁在这个组织里面没办法发挥那我们的安全改革也会打折扣。所以我们现在是以一方面进行我们的安全跟营运的改革，那一方面就是在我们的公司化，还有包括在铁路法里面对于国有财产法、都市计划法的这个放宽跟松绑。那我们主要是希望说透过这个收入跟我的安全改革形成一个正向的循环，也就是说如果他的收入增加的话，他可以投入安全改革智慧化方面的经费比较多，大概透过这样的一个方式。但是安全改革一直是现在进行式，纵然公司还没有公司化之前，现在每一天也都是为安全改革在做一些改善。